好了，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那么现在呢，距离咱们国团组正式进入到决赛发车的时间还剩下大概不到10分钟了。而且这是一个大弯道坡，林道的速度非常快。这次的林道的设计是全靠功劳。老铁了，老铁加油啊，老铁！因为今天是夺冠，按照这样的成绩的话。 铁队来了，铁队啊，加油，铁队，慢慢来。哎，加油，加油！他这里这个。 哎，好，人没下他没过去。是37号，对，37号波索尔赛车队的这个。